下面请您欣赏相声《朋友谱》，表演者赵云霞、李云杰。给您换一场。再次感谢大家掌声鼓励，谢谢。刚才我的老师啊，跟于大妈说了一段。对，于大妈呀，于大爷，非常的精彩。好啊，两位呢下去休息一下，让他们歇一会儿。换上我跟死胖子为大家接着为大家表演一点。您别这么称呼，咱们有大名啊。云杰，是我。说相声两人往这一站呢，就是互相的找乐。哎，可不是吗，让各位高兴。哎，刚才呀我师父说这个于大娘多么多么的不好看，其实这是假的。哎，不是那么回事，就是逗大家开心高兴啊。于大妈长得特别的漂亮。还真是漂亮。今年也没有多大年纪。多大呀？十七。特别的漂亮，岁数这么小、啊、哎呀个儿不是很高哦，也不还有比你矮的人呢，这不看不知道，世界真奇妙啊。这是这么矮，长得漂亮。是啊，特别的漂亮，家里也特别的有钱。这样一来呢、脾气就大。还真是脾气大啊。您看这个于老师俩大腮帮子啊，不是胖，那啪啪啪啪抽的打的，每天都蹦起来说啪啪啪哈啪。哎呀，就于大娘这个头蹦起来也就打于老师脚面上吧。啊，这么矮啊，脾气特大，兜里呀一分钱不让带。那家教够严的。男人呐一有钱就学坏了。是啊，可以开好车，嗯，吃好的穿好的，钱不让带。嘿，那天于谦老师回家5000块钱拿回来，这可不少。老婆娘，啊，都这么称呼了，老婆娘，买彩票中的5000块钱，嘿，您老人家点一点，还真好。就差搬梯子够钱了，点一点，一分不少，嘿，算你懂事，多好啊！怎么点完钱又给一嘴巴呀？彩票钱哪来的？嗨。就那几块钱还问问哪儿来的吗？5000块钱都拿回来了，你还问那2块钱吗？哎，问一问也好，打完了心里也过意不去，有点内疚了。毕竟是自己亲生的爷们儿。对，亲生的爷，结发的夫妻、啊、结发的夫妻。我打你你生气吗？问问。不生气。嗯，那你爱我吗？嘿，女同志就爱问这句话。是吗？你爱我吗？问问。爱。好，咬着牙说爱。不能啊，你是怕我受到伤害才这样说的吗？是吗？不，嗯，我怕我又受到伤害。嗯，哇，这都吓出神经病来了，这位。要不然又抽上了。说打就打呀。啊，哎，太厉害了。是这样。嗯啊，于大爷呢有三大爱好。于老师三大爱好：抽烟、喝酒、烫头。各位有知道的，大家都知道啊。其实还有一爱好。这个于老师还有什么爱好啊？好色。好色。好色，这是他的爱好。这也不是他个人的爱好，那所有男人的爱好。哦，一个正常的男人来讲啊，他又不好色怎么样，就说明某方面有问题。哦，当着亲爱的朋友们，怎么样啊？我问问你。问我什么呀？你是好色还是有问题？我还是好色吧，我。连这货都好色呢，何况我们呢？哎，是，这叫什么货？我还不容易好色吗？2006年的时候，于老师呢，看上一个我们报幕的小女孩。报幕的。啊，挺漂亮的。哎呀，啊，咱们不能说出是谁啊。这得保密啊，这叫爆料啊。后来呢，他跟我们相声演员后台的也结婚了。咱们这后台的说相声的，现在过得很幸福。哎呦，我也不能说出这个演员的名字叫什么。这一定得保密。但是他的搭档是栾云平。哎，高峰啊，这是高峰。哎呀，高峰，他，你瞧，你多么三八一个演员。
我招你了。你说这有意思吗？您的意思这就是高峰。我的意思，我说出高峰了吗？没有啊。谁说出来的？我说的。你嘴多快、啊、你说。你瞧瞧，我赖我嘴快。一会儿高峰上来，大把大把薅头发，你怎么办？火可别薅了啊。两人老是眉来眼去的。哦，家里有这个白大妈，遇到于大妈多厉害，啪啪啪抽。哎呀，这活得了 啊始终没有机会。嗯，零六年机会来了。什么机会呀、啊？山东青岛啊，约我们德云社去演出。哦，这是好事啊。演三天。嗯，连来带去就是五天。哦，那边打电话来呢，最好带一个报幕的。哦，这是报幕员。听完之后啊，于老师眼睛都绿了，唰唰唰。这于老师要现原形，这是，嗯，高兴高兴啊。可是呢，嗯，大妈也要跟着，就这大娘也要跟着。哎呀，这怎么办呢？你瞧瞧，飞机上就唉声叹气，发愁了。师傅就劝他，师傅怎么劝？没关系，有我那天够，有我。嗯，你这样。怎么样？到那儿去肯定管咱吃饭呢。那是啊，喝酒啊。嗯，啊，我问你啊，喝青岛啤酒还是喝崂山啤酒？这有什么区别吗？你要说喝青岛啤酒，嗯，你还跟嫂夫人一个房间。哦，跟那大娘一个房间。只要你说喝崂山啤酒，这想办法让你跟鲍木的一个房间。我、哦、还有这么一主意。于谦老师听完唰脸捂上了。捂脸干什么呀？一想都怕挨抽。啊，呵哈，这都吓疯了。这都这行吗？德刚，没事，有我呢。嗯，去了。好，演出鲜花掌声庆功宴，多好啊。真好。酒杯举起来，来了、啊、感谢谦。哟，怎么了？白酒没有了。哦，喝完了。谦哥，咱们喝点啤的吗？一说喝啤酒，嗯，于老师看他的爱人，看那大娘干什么呀？坐一个桌儿，害怕哦，怕抽。谦儿，你看我干什么呀？你准怕我吗？嗨，我不让你烫头，你不也烫了吗？嗨，这提烫头干什么呀？喝你的。这师傅也说，哟，嫂子让喝，咱喝点吧。来吧、啊，你是喝青岛啤酒还是喝崂山啤酒啊？这就来了。哎呀，嗯嗯，这个崂山啤酒没有喝过啊，可以搞一搞。好，可以搞一搞。上崂山啤酒，这崂山啤酒这就来了。那天晚上那种状况无法形容，成功了，高兴。哼，第二天，啊，谦哥啊，您喝青岛啤酒、崂山啤酒，嚯，回味无穷。呵。这还有回问上。嗯，第三天，谦儿哥，崂山啤酒，嗯，越喝越有。好，这还有吉星罐。您想啊，嗯，连着三天怎么样？哪有不透风的墙啊？这倒是。第四天，嗯，谦儿哥，您喝崂山啤酒、青岛啤酒，还没言语了啊，大妈蹭站起来了，大娘站起来了。于谦，嗯，我告诉你，怎么样？你要再敢喝崂山啤酒，嗯，我让所有的人喝青岛啤酒。对，哇，哎，把自己喝出去了。哎呀，为什么要讲这些呢？为什么呀？说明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相声是两个人表演啊，台上是好搭档，台下呢好朋友，是这个关系。除了业务上啊，私生活上方方面面都得照顾到了。太对了。我跟云杰合作四五年了。是啊，关系一直很好。哎，我们哥俩没得说呀。交朋友吗？啊，过去有句话说得好。怎么说的呀？鸟随鸾凤飞腾远啊，人伴贤良品自高。这可是两句老话了。鸟随鸾凤，这是拿我来说，您一只很平凡的小小鸟。哦，像像还真像。你也就这么大你这个头没有多大。小麻雀，麻雀像我们这些凡鸟啊，到西方朝拜如来。嚯，你这么一点，你翅膀伸开了、啊、这么大，你呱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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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呱唧呱，您这驴，这是
且飞不到了。哦，云杰，我鸾凤，大凤凰。哎呀，那个翅膀那个伸开了那个大。哎呀，不行，没有几下子，很轻松你就上西天了。那是。对，您的意思就是我死的比较脆生是吧？不，你飞得比较快。哦，飞得快呀！我要想去，怎么办？叼着您尾巴后一根翎毛。哦，一根羽毛啊，这是交朋友吗？哦，桃园三结义，这是好交情啊！刘备、关羽、张飞、刘关张啊，谁也不认识谁，都不相识。桃树底下玩三国杀啊，三国杀。为什么在桃树底下玩啊？为什么呀？可以加血呀。好，您这还真是没少玩这东西吧。后来一见如故，一个头磕在地上。好啊，把兄弟了，这多好啊，亲娘生的一样。嗯，保着唐僧西天取经。对啊，西天取经应该向他们学习。您这都不挨着您这个、啊、有的说这个把兄弟呀、啊，就是年纪相当能拜吗？啊，其实也有那忘年交。这个忘年交是啊，忘年交，比方说你爸爸啊，我什么，我很了解。你别断开了说啊，断开人各位观众以为你是我爸爸呢。你这么客气没有必要，没有必要。谁跟你客气了、啊、没客气。老爷子非常好，我们呢经常聊天，那天过来就跟我说。说什么呀？大哥啊，你等会儿吧，我爸爸管你叫大哥呀。是云杰他大哥啊，指着我叫的。我有一个问题啊，困扰我一生了。呵，我都不明白，这问题太难了，你能告诉我吗？我说我也没有什么学问，嗯，也就是小本毕业而已。哦啊，什么叫小本呢？就是小学本科。行，哈，那咱们哥俩差不多啊。您也小本？我幼本，哈，幼儿园毕业。您花多少钱买的？那，你毙了我得了你！你幼儿园毕业证书我还花钱买一个呀？你不花钱毕不了业的。哎呀，看透了我了啊！说呀，远瞧灯笼大，近瞧大灯笼，走近留神看，灯笼竟窟窿。我说这是破灯笼啊！我爸爸那破灯笼困扰一辈子是吧？哎呀，当时你爸爸激动的哗裤子就湿了。对，尿了，就是量比较大。那也不能哗裤子就湿了呀，无以为报。怎么办呢？我们两个一个头磕在地上，把兄弟了。哎呀呵啊，就一破灯笼您就把兄弟了，这就是忘年交。这不算什么交情、啊、在交朋友上告诉你一个小预言。什么预言呀？十冬腊月，在这个树上呢，啊，有这么一个鸟巢啊。鸟巢跟水立方没有关系啊。哎，对，水立方也搁不到树上啊。刚出生的小鸟还没长毛了，小啊。哎呀，风一吹呱唧，怎么样啊，小鸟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了，但是它没摔死。哦，太冷啊。对，冻得它要命啊，冬天嘛。嘟嘟嘟嘟嘟，哎呀，多冷啊。远瞧灯笼大，近瞧大灯笼，走进留神看，灯笼进窟窿。这是我爸爸，这是是吗？不，小鸟内心的旁白。内心旁白也不能说这破灯笼啊，这不是我爸爸说的吗？咱也不知鸟语。对，你是不识鸟语啊。这时候呢，过来一头牛。牛一撅尾巴呱唧，这拉了一滩屎，还真有点脏。这个整扣在这小鸟上。扣上了，顿时温暖了。温暖了，又有活命了，活热乎了，在里边高兴。哎呀，又唱又跳啊。是啊，远瞧灯笼大，嘿，近瞧大灯笼。这还是我爸爸是吗？由于这个声音呢、啊、太大了，嗯，惊动了一只狼。狼来过来扒拉扒拉拿过来给吃了。这狼还真恶心。这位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呢？什么呀？并不是往你身上拉屎的人呢都是坏人。哦，也并不是从粪坑里把你救出来的都是好人啊。当你深陷粪坑怎么样？记住了啊，闭嘴是很重要的。哇呵啊，您可太脏了。您可小预言故事吗？这什么预言呢、啊、我们应该效仿贤人。贤人过去呀很多贤人。哦，大贤之人。您说说。杨绝哀于左伯桃，这是杨左之交啊。两人进京求取功名，嗯，行至途中天降大雪，带的衣服带的食品
就够一个人用的。一个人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左伯桃把自己的衣服、自己的食品都给了杨觉哀，哼，自己冻饿而死。你看人家这好交情，你这是真正的朋友。太对了，咱俩关系怎么样？好啊，能为我冻饿而死吗？没问题。你这死胖子说出话来，我这心里高兴啊。怎么还骂上了这位？交朋友就得交这样的好朋友嘛。杨觉哀也好，杨觉哀呢，高官得坐，骏马得骑之后，厚葬左伯桃也不错。有一天呢，夜里左伯桃给他托梦，托梦说你把我埋这个地方不好。怎么不好啊？挨着荆轲，刺秦王那位，他晚上老打我了，我打不过他。嗨，还有这么一说。杨觉哀听完，唰，宝剑拔出来，哎呀，唰，哼，血滋出好几十丈子。哎呀，这是高压水枪吧？这是啊，二鬼战荆轲。哦，这故事这么来的啊？你这是真正的朋友，好交情。咱俩关系怎么样？好啊，你能为我二鬼战荆轲吗？没问题呀、啊，交朋友就得交这样。对呀、啊，啊，真是，那是打心里哎舒服。我问问您，您要是左伯桃，能把衣服干粮都给我，为我冻而死吗？为我，这个单口相声其实也是很好的啊。元末明初，您等会儿，朱元璋带领常玉珠、吴大海大闹五科场。吁，你这什么意思？叫这小名还真管事儿啊！您没听明白？您要是杨觉哀，能为我拔剑自刎，咱们二鬼战荆轲吗？咱俩干嘛？二鬼战荆轲呀！你呀，我说你什么好？怎么？你这是迷信呐！这到我这儿迷信了，你怎么信这个呀？这不是你说的吗？啊，二鬼战荆轲啊，他连荆轲都敢刺杀，那丫多愣啊！哎，呵，好，骂上了还。你我这身体撅吧撅吧就烧火了。好，您改了劈柴了你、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逆事顺办呢？这还能顺办？把你从棺材里抠出来，抠出来，化成灰儿，哦，到海边拿电扇这么一吹。回归自然。好，您这叫回归自然呢、啊、你这叫挫骨扬灰，你这叫交朋友吗？您这朋友不怎么样。我希望啊，咱们哥俩在交朋友上做一个楷模，做一个典范。哎，应该这样。上山时我踩着你肩啊，下山时你拖着我脚。好，我有儿子做你姑爷啊，你有姑娘做我秘书。哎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这是你听我的，我听你的怎么样啊？你听我的，你死到我头了啊！我要不听你的呢？我死你后头，我都死你头了啊！谁也别吃亏，我吃亏了，那应该呢？这您就是我的亲哥哥呀！你就是我的亲兄弟，我哥哥是你哥哥，我姐姐就是你亲姐姐呀！我爸爸就是你爸爸，嗯，你妈妈就是你妈妈。对啊，这怎么这么别扭这样？你琢磨琢磨，我琢磨什么呀？谁要说你不好，当时我大嘴巴我就抽他。谁要你说你不好，当时我就掐死他。别人送我一根吉林野山参，一丈九，这是电线杆子吧？这个我不要，云杰拿去。你瞧瞧，别人送我这么大一珍珠，我不要，给云霞送了去。别人送你个锦盒，打开了一瞧啊，里头是一个坏蛋。坏蛋你要收下了，你就是坏蛋了哟。那怎么办呢？作为大哥的一把抢过来放在我这儿，我得是那坏蛋。哪能搁您那儿啊？一把抢过来放在我这儿，我是那坏蛋呢？那不行，一把抢过来放在我兜里，我是坏蛋。我从你兜抢过来放在我嘎吱窝里边，我是那坏蛋呢。我从你嘎吱窝里抢过来放在我鞋壳里，我是坏蛋。我从你鞋壳抢过来放在我裤裆里边，我是那坏蛋。这个还要抢吗？多新鲜呢，该抢抢啊。容易误会。什么误会呀？我一把抢过来放在你嘴里，我是坏蛋。哇呵啊，放我嘴里边啊。哦，放在我大衣柜里头，我是坏蛋。我从你大衣柜拿出来放到我大衣柜里边，我是那坏蛋呢。我从你大衣柜里拿过来放在我保险箱里头，我是坏蛋。您这可是较劲。我从你保险箱拿出来放到我保险箱里边，把保险箱锁死了，把钥匙扔井里，把井填平了，我是那坏蛋。不要了，给你了。哎，不要了，那你得要抢啊。你这太麻烦了，找把锹把这井。
手把锹挖井，挖来挖去，钥匙拿出来，保险箱开开，把坏蛋拿出来，放在我马桶里头，我是坏蛋。我从你马桶拿出来，放到我马桶里边，我是这坏蛋。我从你马桶里拿过来，放在你茶碗里，我是坏蛋。你就是那坏蛋啊！放到我茶碗里，这多脏啊！洗干净了，那也脏，多骚气呀！洗得干干净净，擦得锃光瓦亮。放在你们家祖宗板上，我是坏蛋。放哪儿？你们家祖宗板上。放我们家祖宗板上。你哭着喊着要我给你吧，照你这么我可也会说。你来呀、啊，我来呀、啊。我从我们家祖宗板拿起来，翻山越岭，越岭翻山，来到你们家祖坟，削去坟头土，打开棺材盖，放在爷爷棺材里边，我是那坏蛋。抢啊！嘿，来呀、啊，好小子，多新鲜！我从我爷爷棺材里拿过来，翻山越岭，越岭翻山，来到你们家祖坟，削去坟头土，打开棺材盖，刚要放，不能放，怎么呢？里头有个老坏蛋。哎，去吧。